刚才不大下，这又下大了又。哎呦，等会儿就下大了。哎呀！嘿。嘿，就在这屋里面吧。哎呀，画个嘴的印儿都不好画。呀，那么大一个洞啊！还在胎肚上，还是胎肚上，胎肚子上，你看，看看，哎呀，没看里面呢。这我想补上去。嘴子叶，这个嘴子这个，转圈了，不是那个地方呢，又一个洞，八子在呢，没掉，那个八子没掉，我给你粘了，它会掉吗？干嘛了？对，因为转圈了，那台在里面。我看看，我转过来，哎，就这个，还打个这远呢？你就垫个大的呗，你这个比那个大的多，你看看。哎呀，哎呀。
下了，这一会儿外面。这胎不要打太多了。啊，很多了，你这胎你看见吗？受不了。嘿，哦，那一个，我也没补上来给你。怎么？啊？等一下，他好了，马上他要走。好了。哎呀，给挖机干完了，又来个小三轮车，看看怎么回事。